三星最新 Galaxy Tab S9 系列推出键盘皮套组，当平板用的时候，横看追剧，直看文件、电子书，还能接上键盘当电脑用，加上 S Pen 画重点、截图、画画，超方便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电塔少女，我是巧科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最近笔电越做越像平板，平板越做越像笔电？那是因为科技始终来自于人的懒惰跟贪心啊！大家什么都想要，那厂商也是绞尽脑汁做出来要赚你的钱。以上不代表本台立场。Galaxy Tab S9 系列的功能先放一边，我要先给大家看看这台 Tab S9 Ultra 的惊人尺寸，跟我公司笔电的14寸萤幕做比较，即使只大了0.6寸，视觉看起来就差很多。你可能会说，同价位的笔电可能更香，有必要买平板吗？那我这几天就试着把它当做我日常工作的主力机，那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使用体验。先从外观来跟大家聊聊，机身采用 Armor 铝合金雾面金属感，手上这款米雾白有点介于银色跟金色之间，感觉蛮耐看的，女生拿也不会太阳刚。另外也有黑曜灰可以选择。Galaxy Tab S9 Ultra 单机厚度只有 5.5mm， 加上皮套键盘也只有大约 13.5mm， 光是薄度就打趴许多笔电。WiFi 版单机实测重量729公克，加上触控笔跟键盘皮套是1411公克。USB-C 的充电孔，出门不用再带笔电的变压器充电线，出门的负担就减少了。工作该有的效能也没有少，搭载 Snapdragon 8 Gen 2 for Galaxy 处理器 ，Geekbench 6跑分，单核是2045，双核为5742。工作时浏览器开7个分页，多重视窗同时开启3个 App， 工作都很流畅。你可能担心会不会有过热的问题？那 Galaxy Tab S9 系列平板是配备双向散热，散热效率比上一代提升了20%。实测连续看 YouTube 影片4小时，最高温的部分上升不到4度，变化不大。平板兼电脑的多元应用，很适合现代人的生活形态。除了追剧、看电影，直拿看文件，一页就能尽收眼底。网络文章也轻松看。从 Note 系列手机就受欢迎的 S Pen， 可以随手做笔记，偶尔画画，挥洒你的艺术才能。触控笔有4096阶的感压技术，笔尖有点弹性，书写感流畅，但不会太滑，导致常常不小心撇到要修改。要有生产力，当然就少不了键盘。那因为笔电跟平板的作业系统不太一样，界面可能会不太习惯。但键盘皮套搭配 Samsung DeX 功能，类电脑的桌面加上下面的工具列，加上键盘皮套还有触控板，工作起来会更流畅直觉。Galaxy Tab S9 Ultra 键盘皮套的键程跟一般笔电一样是 1.5mm， 键盘很轻薄，有背光功能，打起来仍有不错的 Q 弹回馈感。比较可惜的是，平板打字系统还是跟一般电脑不太一样，像是注音输入栏位会在荧幕的下面，眼睛得一直上上下下看。不过还可以适应啊，大家就自己衡量看看咯。平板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当延伸荧幕。Galaxy Tab S9 系列有内建第2荧幕的功能，不用花钱买，更不用下载会延迟的免费连线 App， 无线连接还低延迟，工作起来生产力加倍。三星平板内建的 Samsung Note 已经是一款功能强大的笔记 App， 除了涂鸦书写、手写辨识，也有不少页面范本，日常笔记就很够用。现在买 Galaxy Tab S9 系列还送 Good Notes 完整版1年份，里面有三星独享的笔记本封面跟内页，还有很多款可爱贴图，能帮你的笔记加分。套索工具能轻松剪贴内容，还可以分享给别人一起编辑。还有送绘图 App Clip Studio Pens 6个月，随手画几笔都像是大师作品。自己讲，讲这么多都还没有跟大家介绍它的萤幕面板，采用 Dynamic AMOLED 2X 面板，支援120Hz 萤幕更新率，还有100% DCI P3 色域，100:1的高对比度，色彩鲜艳不刺眼。亮面玻璃面板虽然有点反光，但贴上雾面保护贴就会比较好。还有护眼模式可以减少蓝光，能智慧调节萤幕，适应各种光源环境。支援光追与 HDR10 Plus， 影片的暗部细节呈现很不错。那眼睛照顾了，耳朵也要享受。4颗 AKG 调教喇叭与 Dolby Atmos 环绕音效技术，来听听看它实际的声音。环绕效果非常赞，就算开到最大声，高音也不会破。那但低音就还算普通，但是以平板来说已经算蛮优秀了。
不过4颗喇叭的大音量，以正常平板使用的距离来说，会非常大声。建议你看影片的时候，可以稍微离一点距离，荧幕一样够大，这时候音量再开最大声，看电影的效果特别好。前镜头的部分 ，Galaxy Tab S9 Ultra 有2颗1200万画素镜头。而 Tab S9 Plus 跟 S9的则都是单颗1200万画素镜头，就比起一般笔电几百万画素的镜头，用 Galaxy Tab S9 系列的平板视讯会更清楚。然后在这边右边这里，你可以打开自动取景摄影，这样子你怎么移动，你的人都会在屏幕的正中央。后镜头则是一颗800万画素超广角镜头，配备一颗1300万画素广角镜头。平常应该没有人会想拿这么大的平板拍照，以平板来说，拍照效果已经很够用。续航力的部分 ，Galaxy Tab S9 Ultra 是搭载11200毫安时的大电量，实测当做工作主力机，写脚本啊、文章、查资料，浏览器最多开到7个分页，还开了 Good Notes。工作8小时电量还剩31%。如果你是电量焦虑者，那充电器还是要记得带着。实测看影片4个小时电量是还有68%。支援最高45瓦有线快充，用一般的线大约要充5个小时，建议还是买颗原厂的快充头来用。那这一代 S Pen 升级支援双向充电，正放反放都可以充电。Galaxy Tab S9 系列平板跟 S Pen 都是搭载 IP68防水防尘，不小心打翻水也不用担心，日常突发状况都很够用。不过键盘官网上面是没有写说有防水啦，我不敢试，如果有人试过，麻烦在下面留言跟我说。支援荧幕指纹辨识跟脸部解锁功能啊，这个技术已经很成熟了，就不用我说了哈。Galaxy Tab S9 系列原本单机购买就会送你一支 S Pen， 现在还有键盘套装组，键盘皮套不仅能保护平板，还能有工作的生产力。套组中最便宜的是27290元，整组买到最高规的 Tab S9 Ultra 12G 512GB 5G 版是50490元。你刚刚问我说，同样的价位拿去买笔电不香吗？Galaxy Tab S9 系列就是要它的机动性。想要娱乐，它就是平板；想要生产力，它就是笔电，还可以是你的阅读器、绘画板跟延伸荧幕。如果这些功能你都希望集结在一台装置的话，那我觉得 Galaxy Tab S9 系列就很值得入手。硬要说最大的缺点的话，就是它的输入法跟一般电脑还是有差啦。还有我自己觉得 Ultra 就是真的有点太大了。不过如果你喜欢大荧幕的话，那就蛮推荐 Ultra 的。只是如果是我自己买的话，我应该会选择S9 Plus 的键盘套装，不到34000，然后大小跟重量就更适合我这种娇小的女生。不知道踏友们喜欢哪一个尺寸呢？这次的评测到这里啦，希望有帮助到还在观望的踏友们。那如果你有买的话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你的使用心得。我是巧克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，再见。